这篇是要跟大家说明这个几个进入 Windows 服务的这个方法方式。这个教学网址贴在这个 YouTube 的注解这边。等一下就到这个页面，图文教学页面右下的 YouTube 右下的这个齿轮这里。你可以把那个播放速度调到1.25或1.5，可以加速观看。那这个 Windows 服务算是常用的控制界面。所以说，必须要知道怎么进入这样子。OK，那第一个方式是最简单的方式，就是在右下的开始菜单，Windows 系统管理工具的这个服务这里。好，这里，然后向下拉，向下拉可以看到 Windows 系统管理工具。我们向下拉一点，然后这个地方把它展开，因为这个服务在很下面这里。好，再向下拉这个，点一下就开了。好，这个好。那第二种方式就是进入那个 Windows 传统控制台，参考一下这个传统控制台。进入之后，找到系统管理工具，这边也有一个，然后这边有一个电脑管理这个，好，点击两下，开了之后，开了之后有一个服务与应用这个展开。好，展开这边有一个服务，这样子，我这边也可以进入。好，我看一下那个这个可以调啊，这个我等一下再讲哦。好，那还有一个是系统管理工具这个，它直接就有连接了，这边有一个连接，那么它是一个连接的那个标志，直接点击一下就可以进入。这样也可以进入，好，这是第三种方式。然后再来的方式是用那个搜索方块，那隐藏跟显示 Windows 10搜索方块，参考一下这一篇，这样。然后在这边输入服务，然后就有了，有了之后就点击开启，就开了，这样子，好。那再来的第五个方式是那个 Windows 加 R 开启那个执行的视窗，Windows 加 R，这个执行视窗，然后在这上面输入那个 service 大 msc，然后那个斜线 s 这个，这样就可以点 enter 或者是点确定，就可以开启。OK，第五个方式是进入那个 DOS 模式，DOS 模式。一样，我们把它那个 copy 一下。这边那个应该要用个空白。好，然后这个先关掉啊。好，这个一样到 Windows 这个系统这个，它有一个 DOS 命令这个，然后把它贴上。贴上之后，执行它也可以进入。我看一下 PowerShell 那个 Windows 十，它还有出一个那个 PowerShell 这个 Shell 这个，它有6486的版本啊，这些的，我用这个好。它是蓝色的，看一下，一样能不能开？一样也能开。这个 PowerShell 也能开。好，那我现在把这个服务把它打开。然后这个服务这个是这样子的。你把它全展开啊，因为它这里有个描述，注意一下，你可以把这个地方把它拉开，它会写，你移到上面也会写啊，只是这样全展开会比较好检视。一个是那个服务的名称这是我们比较常，比如说要关掉某某东西的，它会就是一个是那个，它会用那个。那个大写的那个，或者是缩写的那个方式。然后这边是描述，然后这边是状态，这边的是状态，是自动、手动、停用等等的那一些的。那这个是登录的身份，一种是两种啊，一个是网络的，一个是本机的，有两种，还有其他的状态吗？我看一下，这个是 network，是那个网络的啊。
网络相关的啊，这个是本机的，就是那个你的主机的相关的那个操作，好，就是这样子。那这个名称你可以这边拉动一下，那这边点击可以排序，有没有？它这边有个箭头，这个箭头就是排序的意思。你可以数字，然后 A 到 B，A 到 Z，然后再来是中文，这是名称，你可以调一下，这样会比较好找。比如说某某的功能要关掉，那个比如说那个列表机的，好列印机的。好，这样子可以参考一下描述在这里，然后状态已停用这样等等的，这个服务是很常用的一个控制界面啊，因为有很多功能是可以关掉的，它可以，可以那个避免占记忆体，提升电脑的那个执行效率。好，OK，那个小额赞助，好，小额赞助我的话。要给我小额赞助的话，点击一下那个链接，那大家也可以点一下订阅。好，这段的说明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耐心收看此番视频。